有一年，美国在洛杉矶召开了作家的峰会，许多作家应约而至。当几乎所有的人都在炫耀他们的作品的时候，只有一个衣着朴素的女人安安静静地坐着，微笑着在倾听着。他身边一位名不见经传的作家喋喋不休地向他吹嘘自己100多部的作品。最后他被问及有几部作品的时候，因为这个男的不停地就跟这个女的问，最后他问啊，夫人啊，请问你有几部作品的时候，他微笑地说，我只写了一本书。他身边的这位作家立刻得意起来，又问他啊，夫人您写的这本书的书名是什么？他只答了一个字， Gone with the wind， 飘，乱世佳人。那个作家立刻羞愧地不说话了。这个女人就是 Margaret and Mitchell， 她用自己的谦虚微笑向世人展示了她收敛自己光芒的人格魅力。